他们说这还魂酒，我觉得纯属他妈瞎扯，就是想让你再多喝点。嗯，如果是在商业上真的是潘金莲，如果真的在商业上很不成功，对你来说是个很大的困扰吗？会是？首先，我觉得我是可以接受的，就是因为我在拍这之前我就有这样的精神准备。嗯，我如果拼命的在这儿矫情这票房的事儿，那我何必一开始选择拍《我不是潘金莲》这小说呢？嗯，我觉得因为眼瞅60了，58了，你比如宁浩他们还有大把的时间，他们30多岁。差不多行，来一步不好，下一步再来。那在我的有效的时间里头，我还是觉得这个电影要对着内心真正有激情去做这件事。嗯。啊，所以就拍《我不是潘金莲》。那不就是可以说的更具体点吗？你说真的让你内心有激情的东西吗？这个不能说，我要绕到别地儿说去，你也不相信。嗯，嗯。哎，你最早什么时候感觉到酒精的乐趣的？20多岁开始了。那就80年代。对对，80年代初了是吧？80年代初，我在一工会，每天下了班了。凑点反正几块钱吧就开始喝，那时候都20多岁，晚上聚一块儿找点女孩来跳点什么天面舞什么的，就干这个呗。哎，你对80年代是现在回忆起来啊是什么感觉呢？你想你那是最青春的时候嘛。嗯，而且那个社会气氛变化特别大，然后整个社会是越来越开放，那时代我还事儿的每星期去海淀影剧院听他妈的中央乐团的那星星音乐会去，这么有为青年。完了那时候你看全国美展哈，嗯，一届一届的电影也开始变得可能性更多，那个时代真是特有劲儿，对，非常有意思。嗯，也就是在那时候开始看到崔健唱歌可以这么唱是吧？对，看到王朔说这么写小说。对对对，从一个社会的角度来说，我觉得那是中国的近100年来最黄金的时代。那时候从来没想过去当导演，从来没想过，而且我觉得基本上没什么可能性，谁他妈让你导啊？你基本上你还是得是电视学院毕业的，你才有可能先当场记，怎么也得干个5-6年，完了副导演干个5-6年。他那门槛还挺高的，后来是因为电影不景气了，在这种情况下，我跟王朔我们找的韩三平的北影厂，他们说很非常欢迎，你们有钱吗？我说我们带着钱来的，那你们这么随便。嗯，因为那时候我们弄电视剧弄得风生水起的，然后就想这不让观众喜欢看这个很难吗？这不是很难的事儿。所以右手就往这方向去了。嗯，王朔的小说，他的那种语言风格是对你来说是特别容易就进入了和掌握了。对，嗯，因为我觉得我平常就是这么说话。嗯，但你觉得这种语言方法有它的问题吗？有他的问题吗？他其实是北京部队大院传出来的这么一套科，
但是他就因为他有他的地域性和局限性，但是他也带着他特别大的劲儿。我们这一代人有的时候，你就比如说爱情，哪一代人的爱情都是浓烈的，但是我们这一代人有一特点，他羞于表达，他是这意思，但是他绝对不能这么说，他得拐一弯。那你觉得为什么这代人会这么明显，就有话不好好说？比如你明明是一个爱听古典音乐的那个，就是那个，对，这种感觉，为什么你怕你明明是心理英雄主义的，然后对，就把然后就装作这我不是，就是为啥？为什么呢？你觉得？我觉得和文革后期有关系。嗯，因为文革太假了，所以之后对假的反感形成了一种巨大的反作用力，对，特别大的浪潮，对啊，都所有的虚伪的假的东西全都被打翻在地，然后全被不耻，所以这些人很怕自己。你比如说，我喜欢听古典音乐，我操，这说出来是不是对有点骚的？你还装什么文化啊？对，别装，嗯，对，你说的这个就别装，嗯，别装成为了一个时代，就是这20年的一个潮流，嗯。从现在开始又开始装了，对。但是比如说本来有这套话语系统是为了反对那种假崇高，对，假理想，对，但无意中也把真理想真崇高都不敢说了，对，会这个问题吧？对，有，嗯，有你说的这个，嗯，羞于承认，所以就是说这点，然后变成另外一种假，对啊，对，是啊，对，是啊，我觉得是不是另一种假，这代人的问题，对，嗯，是。嗯，所以部分你们要为这负责是吗？你觉得？这个，这是一个挺难面对的一问题。嗯，你面对它，你就会觉得很不舒服。嗯，我觉得。其实到了也不可能完全没有，对，只是有的时候被那东西给掩盖掉了啊，有还是一直是有啊。其实费这么大劲去拍《1942》，其实我是觉得看刘震云的小说的时候，我觉得他有一点是最可贵的。为什么会导致这样一场灾难？而这个民族。面对这个灾难的时候和其他民族面对这灾难的时候，它的结果为什么不一样啊？如果你再有一点这样的思考，你也会觉得被冒犯不舒服。嗯，但是确实我觉得是应该拍这样的电影，我们也认识一下自己，就是大部分观众他是因为这苦难我不太爱看，太看完了堵得慌。